6点15，醒了，咱就起，开启我们的国庆之旅。我和我的祖国，一刻也不能分割。祖国生日快乐！来姨妈了，换个卫生巾。很喜欢这个它颜色深藏不露，它就吸收力很好，而且量大，也完全不用担心侧漏，很干爽，不黏腻。姐妹们可以去试试，东窗试讲。得亏我来姨妈不疼，羡慕吧？称装行李箱收起来了。回来。我拿第二趟。这个不烘了，差不多了。里边是小鱼干、鸭脖、人狗，一锅出。一颗一手攒个一座岛。牛肉来俩，可以放冷藏。再来一杯路上带。我这个糖心蛋好了，太糖了，再蒸一会儿。狗的，人的，他妈煎糊巴了，洗涤灵搁这儿呢。6点50，人类早饭来了，看看，没事，这发型整的带劲。吃完，这点芋头给多了，这点我吃。点好几天没吃了，来个点，去洗漱化妆，个变身。OK， 饭吃饭，化妆包拎着，来吧宝，来吧宝，做蛋，吃吧，收拾东西，真可爱。来，一会儿还得梳毛，根儿嘎的。自拍剪毛视频嘛。
燃气关掉，净水机关掉。小优一梳梳毛，得变身。OK， 走。今天是你的生日，就是穿了一个冲锋裤，然后还有个冲锋衣。走，起，走，去。扫地机器人它每天会定时清洁的。8点18，预计要开5个小时，大概1点13分到达乌兰察布。还挺大。1点34，我秋裤吧。给你俩整。尤里喝水，给小狗穿上衣服。Mickey 过来，冲锋衣。现在1点54，出发去那个火山。哎，我们爬上了第一个火山，走吧！好大风啊！好，这边来，1、2、3。哇！啊，这样拍好看，这样。哎呀，一跑就开心。So cool！ 真帅！我们在乌兰哈达火山。1号选手，等一下拖后脚，给个奖励啊！好乖，下来吧。来，先小柴。就不怎么吃，然后我们就买那种酒。我的碳水土豆，碳水，130。咚，到房间了，把他俩的车载窝拿下来了。来吧，2位请进。下。2、3，吃吧。手机充个电。哎，来说。
7:58，一会儿8点半有篝火。人类先洗漱。找了个师傅。8:28，走吧，我们去看烟花去。走。哎，尿泡尿，尤里在那儿尿尿呢。祝祖国生日快乐！我们回去。不看，等着。收拾干净了，姐也收拾完了，换上了秋衣。房间里边不冷，外边可冷了。9:11，我要剪视频了，剪视频到10点半，在看星空呢。今天我们去辉腾希勒草原，就立在这儿。Niki 在车载窝呢，到点儿咱就睡。